希望你也有需要多大的弹性可以自己做。我们今天手部运动很简单，我们做个什么副乳的动作。哦，女生最担心的是夏天到。所以为什么刚副乳的部分看着我讲？你看起来副乳就是比较小，哎，好不好？哎，你多虑，你想太多了，好不好？我怕压力累积。你看这样动作，大家都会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我们做一个左手像握拳的动作，右手把自己手 hold 住，然后往你的右手边拉，右手边拉。对，你可以让它放松一点，但是你也不能太松，你的绷带永远要保持是一个什么绷紧的。对，然后做一个画圈的动作。画圈。好，我们一边做五个拉手，一、二、三。四、五，顺时钟，一圈、两圈、三圈、四圈，换边再来，换边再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好，画圈，很好，有酸对不对？上面没有带，有酸酸什么？有酸啊，对，很好。然后第二个动作，然后你把你手提起来，你刚才的动作是不是拉开了？一样。我们伸展副乳动作，往两边拉开，你的胸大肌也可以用。哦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是不是有 feel 啦？有 feel 啊，有 feel 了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告诉我，现在是不是真的会酸？吃力耶，吃力，对不对？会酸。好，最后一个动作 ，hold 住，拉住，不要动。没有办法，拉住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拉住，不要动。对，要停多久？不要大三天了，快点！不要动，还有十秒，还有十秒，还有五秒，四三二一，好，放松。压力好大。哎，这个叫什么鸡啊？啊，来一个三角鸡。三角鸡，这一块叫三角，这一块跟那个。